1644年3月19日，阴历绝望之中的明慈宗朱由检在眉山上吊自杀，李自成入紫禁城，拉开了甲申国难的坍塌序幕。4月13日，李自成亲率大军讨伐驻扎山海关的明总兵吴三桂。23日，李自成在吴清联军的打击下败溃。5月初一，清军入北京。1645年4月25日，扬州卫青多铎率部攻破，史可法殉难。5月15日，清军进入南京，魏国公徐文觉、保国公朱国弼及尚书钱谦益等人剃发降清。5月22日，终于南明的晋国公黄德公战死，其部将中军田雄、马德公等冲上豫州，劫持弘光帝献与清军。在短短不到一年时间里，庞大的汉人帝国如同泥足巨人，在外力的轻轻一击下迅速崩解，胜利是如此轻而易举，以至于清廷自身都感到得头晕目眩。由北向南，斜行若素，恍若梦中矣。而曾国藩的幕僚赵烈文亦不得不感叹清朝国初创业太易。如果八旗通志中记录属实，那要入关的八旗精锐满打满算不过6万人，而其所要征服的群体却是一个拥有1亿人口的庞然大物。即便战力再强，然有限的实力绝难支撑持久的消耗。考虑到自身兵力的薄弱，多尔衮本人并不乐观，并言得的一寸则一寸，得的一尺则一尺。剃发令下有言其不便者曰：男人剃发不得归，远近闻风敬畏，非一统之策也。九王及多尔衮曰：何言一统，但得寸则寸，得尺则尺耳。身在北京之张仪所记搜文续笔。实际上，真正使得清王朝瞬息之间踏平中原、征服江南的，并非军事实力。从进入北京到平定南京弘光政权，清军仅在潼关附近、太原和扬州有过较大规模的作战行动。大部分清廷之敌，不论是钱明还是李自成，只是望风讨好或者投降。而这其中不乏实力强横的地方政治军事势力，事实表明是灵活多变而富有远见的政治策略，而非军事力量。清廷的胜利中起了决定性作用。山西江乡、山东谢生、河南徐定国与李继玉，九江左梦庚、淮北李成栋、李本深、刘良佐以及福建郑芝龙，皆不战而相亲。当多尔衮在山海关击败李自成进入北京的时候，他实际上面临着一个前所未有的复杂局面。一方面，李自成从北京败溃逃亡西安后，逞强一时的大顺政权迅速瓦解，从北京到淮河以北的广大地区都实际上处于地方自治的状态，谁能够迅速收服这些地方力量，谁就能率先建立政治优势。如前明大同总兵江乡杀大顺军首将张天麟自治，山东前明官员谢生、赵继鼎等杀大顺州牧吴征文自治，及华北大部分地区是由曾经投降大顺的前明地方官所统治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争取这些地方官原的认可和归顺，尽可能不流血地征服中国北方，显然成为此刻清廷的机务。对于当时的形势，多尔衮有着清醒的认知，他采取了一系列相当务实的政治策略，设法吸引这些举足轻重的前明故臣效忠清廷。首先，在入京初期，多尔衮尽可能地维护前明士绅的财产，并严明法度，建立了稳定的社会秩序。顺治元年7月，多尔衮下令顾明群妻善田吉业拒准照旧，乃朝廷特恩，不许官吏轻于土豪占种，各勋位官舍一须养体，无得滋事扰民。这一规定得到了汉族地主士绅的欢迎，并使得很多厌憎满清的汉族士大夫开始认可清朝。明清之际曾与清军有血仇的国朝六大家宋婉即是如此。
入京之后，八旗军队在多尔衮的严令下一改超略武度的习性，并谨守法度。据刘尚友的定司小基所言，清军中的蒙古兵在城上守卫巡逻时，接收公述时说：“孔经百姓也，还说中华佛国也，我被来作见佛地，罪过罪过。”徐英芬的预辩纪律则谈到，当时北京长安市上有诸多无赖刁民，向清廷兜售切取自宫中的锦缎彩织，多尔衮为此不惜付出两月军饷。总之，清廷的表现迅速收揽了普通百姓和士绅之心，并被战乱中渴望安宁的市民认为是能够安邦定国的仁义之师。刘邦用张良之谋还军霸上，并召集秦地府老道：“秦地百姓受秦法苛待很久了，我今天只与诸位约法三章：杀人者死，伤人即偷盗入秦，诸君当严守法度，百姓不用害怕。”同时令人告谕县将百姓：“秦地百姓欲犒赏刘邦军队。”刘邦道：“不用，我军不乏粮食，不欲破百姓之粮。”百姓大喜，都害怕刘邦不能为秦地之王。汉司马迁史记《高祖本纪》，这也是刘邦出陈仓后降者无数并迅速扫荡关中直逼徐州的原因。后来楚汉争霸，在刘邦统治下，秦地民众壮年皆死，老弱苦于辗转。其次，多尔衮对前明古城和大顺官员采取了一贯收纳的政策，这使得清廷的势力范围迅速向河北、山东、山西蔓延，并建立了相对稳固的统治秩序。入京第二天，多尔衮即下令各衙门官员俱照旧录用，可速将职名开报，如须是假冒者罪之，其必贼回及隐居山林者一举以闻。仍以原官录用，清世祖实录，甚至许诺只要剃发归顺，地方官即可各升一级。第二天就有沈维炳、王敖勇、金之俊等十几位前明遗臣报道，多尔衮立刻亲自接见，并恳请对方鲁曹护卫：“我不杀一人，令各官照旧供职。”李天根绝活路。不久，迁明山东布政使司参议兼按察使司迁士霸周到刘方九，布政使司参议天津道尊赵兴，山西按察使司迁士昌平道孟良允，按察使司迁士一周到黄图安，皆来入室。多尔衮皆使之拒人为原官。清世祖实录，即便是于是李自成带来的官员，多尔衮也一概予以任命。针对柳荫东的反对意见，多尔衮则表示：“经纶之使，治理虚人，归顺官员既经推用，不可苛求。”于是朱明公拒清，夫除贼籍，又纷纷舞道以张仪搜文续笔。归顺者大多熟悉民情政务，具有相当的经验和威望，能够以最快的速度稳定地方。迁明顺天巡抚宋权宣布降清，多尔衮让他继续担任顺天巡抚。宋权征税赋兵役，为农耕健康地方人士皆得其能，而该地区的形势也迅速安定下来。多尔衮在这些人的帮助下，不但迅速稳定了入京后的地方形势，还通过此辈的声望招揽了更多的前明地方势力效忠。山东官员王敖勇受命招抚山东、河南，通过其人脉关系迅速帮助清朝收揽了整个山东。沈维炳则拟定了一份包含北方各省的重要前明古城的引荐名单，通过对这些人任命，清廷很快稳定了在北方的统治。